冬至大如年，人间小团圆。愿你的冬至有汤圆，有饺子，有鸡肉，有扣肉。今天给你们加个餐，这是小黑的，这是小黄的，过来，别偷吃小黑的。小猫咪怎么也过来了？我以为猫咪只吃猫粮，没想到也喜欢吃鸡。这小狗子怎么跑出来了？你这么小还不能吃骨头，给我回窝里去，等下再喂你们。好家伙，我就说怎么跑出来了，原来是从这越狱的。我看你往哪里跑，自投罗网了吧？个个都等着开饭，你就想着越狱，这才是你们的。来了，开饭了。那些鸡肉你们吃不了的，吃了会拉肚子的，会生病的。等你们长大了，就带你们去山上巡野味。几秒钟就吃完了，怎么感觉养了几条小猪仔似的？这小家伙真是个越狱小能手，看来是惯犯了。吃饱了，放他们出来溜达溜达，吃个饭，颜值都拉低了。这小黄专门欺负小的，小黑也不怂，不知道夜里有没有偷过袈裟。